三小只5周年快乐。转眼间你们从稚嫩的小孩蜕变成阳光帅气的少年 TFBOYS， 自出道至今可谓是火遍大江南北。作为00后的代表，这么小的年纪取得如此成就，实属了不起。不忘初心，十年之约，知已过半，不离不弃，因缘而聚，一路凯歌，喜鹊青春，四夜同行。小编想用他们歌词来说出他们出道以来带给大家的正能量。2013 Heart 梦出发，睁开眼乌云都为我散开，没有什么阻碍，我冲向你的爱。四叶草在未来唯美盛开，现在只要你做我的花海。2014魔法城堡魔幻的帷幕，等待你加入魔法城堡，因你而坚固。童话中魔法的城堡有梦幻的味道，肆意的魔力全宇宙都蔓延到。传说中魔法的城堡守护每个微笑。2014青春修炼手册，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，这首歌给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2015大梦想家，一个一个梦写在日记上，一点一点靠近诺贝尔奖。只要你敢想，就算没到达理想，至少有回忆珍藏。我们慢慢的生长，从小的愿望到大的梦想起航，坚持至生命的永恒。2015宠爱，其实我有一个好的想法，准备打算留到十年以后再跟你说，给你买最大的房子，最酷的汽车，走遍世界每个角落。2016不完美小孩，当我的笑灿烂像阳光，当我的梦做得够漂亮，这世界才为我鼓掌。你给我的爱也许不完美，但却最美。2016是你，是不是有些心事会盛开的很痛快和精彩。2017加油 Amigo， 小宇宙 B-O-D-O-D-O， 加油我的朋友 H-O-H-O-H-O， 你是我最好朋友，我会挺你到最后 H-O-H-O-H-O， 青春绝不停留，一起战斗在最勇敢的时候。17年9月 TFBOYS 成员王俊凯、王源、易烊千玺三人同时开通个人工作室官方微博，但 TFBOYS 组合不会解散。设立工作室的目的是在优先保证组合活动的前提下，追求个人更大的发展空间。今天是 TFBOYS 四周年最后一天，明天就要迈入5周年了，你有什么想对三小只说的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TFBOYS。